你们要跟客人讲话啊，你温柔一点好不好？我吗？不然是我吗？好，没有那么娇滴滴的。就要请你们从起泡沫这件事情开始做给我看。你们要跟客人讲话啊！对，没事，我先帮你。不是，不是闲聊，你要说小姐你好。对，为什么客人要自己涂头发？说小姐你好，我现在帮你围上防水布，再接着帮你围毛巾。梳头发要从发尾，你温柔一点好不好？我吗？不然是我吗？你有没有锁紧？怎么办？我觉得看我那头打结了。你在尖叫什么？不是啦，画圆圈。水倒下来，大动作的话要快速，不然水会流下来。你好像在洗衣服，你在洗抹布呀？对不起，圆圈大一点，边边角角，我在这里看都看到补补了。哎呦，没卖，不错哦。老师，你不要搞。讲真的，不错不错，没有那么娇滴滴的。以后你们上厕所就会非常珍惜它，因为知道洗的人有多辛苦。不可能还没订阅，来吧，营业中频道吧。我们的开店趣事跟精彩花絮都在上面哦，赶快追踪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别忘了开启小铃铛哦。